我叫南言，南方的南，颜色的颜，从小制毒炼药，熟识世间毒虫。这少苍曾当着玄宰的面流露凶器，据说是练了什么邪功。一个蛇蝎毒女，一个落入狂徒，怎么就一个正常人？记住，是我救了你一命。你救了我一命。你啊，可是我的天选是要人，咱俩各取所需，两全其美。小姑娘说，日思夜想，你专门跑回来找我，是不是因为喜欢我呀？唯独在乎的只有你。我是一个俗人，我只想和阿言坐进世上的红尘俗世。以我残存之命换你一世长安。我救你岂为图财？那你图什么？图你身材。